Uninang, saya kena hilang don, ish mahasan, tangka saya ish tanda. Waktu manaskan, ish itu senawan tan, mah tu kata no pesado malis bunun, ma patahu mas bah lutu saya. Doan, hai na palitangu sakatan kai paliuni mas, masa balivusan hai mada tak isya cosi siang tan. Lapunalan hang siya hai loba kadao, no tu nakat indangada nini, na mapisaning singin mas daisak tan, hai usaduan tato. Aida syas itu maruspinga da mumua nai cemada syas mata masa mindangat. Mat kaya syas cosi siang tan masa ain hai bas balivu sak hangrei tan hai subahakanangi kala punalan hai supaha itu bunu na syas lumah dai sahakat min pata hai antan syas cosi tan tu itu maruspinga tu syamas mindangat tu mumu hai nai cemada syas macinta masa. Kili mas sui hai mangsut is hosil mat apa kili mas duma tu bunun tu dangas is ang tu na mah tu amin mindangat kau sensia itu bunun tu lumah mapisa ningsing masivita. Balivusan mas kangri tanto piato hanianin. No tukad ukang ataw do, hai mada bununan. Musasaulugin kausain siya. Mindadangat tumumuta na siya daw, na sida mas hai mangso do isindangat. Mais may patas isingan hai, mahtuin sida mas danum tan isku siya. 因为断水啊，断水那个山崩啊，就没有水，那个连水洗澡的啦。 还有那个饮水的都没有水啊，断水，那这水管都破掉。啊，相对于他们的水平啊，他们的当啊，他们都包含新女力公益协会，马上办理扶伞，搞把海鸟，当把白鸟，搞些阿桑丹，安当些做西部落丹，闽南啊，他们是伊山丹都不弄那些，都嘛比山宁县，嘛阿西，他们是来不拿兰都拉克达丹。 善后，然后就是房屋的内部要做清洁跟消毒，对啊，就是因为拖了越久，菌长得会越来越多啊，所以我们也是招募了，心理力招募了很多全台各地的一些志工来进驻部落协助。 这个一定要需要帮的，这个大家的力气，其实平常大家这就是现在赶快解决掉，恢复正常平常的生活，情况非常严重，就非常堆积的非常多，那也影响到那个日常的那个一楼都被冲出来了。哇，现在都不能住啊，就是要等这个清好了才可以往里面睡啦，因为这是灾情，30多年才有一次。 人家老人以前老人在这里也有这种的，就这样死了，就没有办法。就是说30年过后还是会出现的。 Balivusan mas kangri tan hai ai lapunalan dainga da antan sia asang josi nan antan anian tu itu malus pinga tu minadang tu mu mu masa uta adan pantang usanian kili mas hai mangsu tu na isindang ada sia dawat kauni mas na pahusilan tu dang yantan isai mas lapunalan tan tu bunun tu na mah tu iskusia hudan tu dano wat masa lapunalan mapakili manian mas dangnyas isang tu na mah Tumin amunay tan, mayaw pa siya lay punalan to asang tan, mindang at mas bunun tan, maasik, mapisaning sing mas bukdaban. 后来就是开始发现到，陆陆续续每个家户都需要志工去协助清理家园，所以我们就开始分工合作，就开始有募资组，然后志工组，然后现场人力组，然后我们这样做分工。那我们目前到现在已经执行第8天了。 Anian tu malas pingat tu minda dangat tu mukmu hai tu ni mas ukusio cuci siang tan tu minda dangat tu mukmu mata inangatan naitan antan saintan skopatis uampuk anian lopak kadau danganin mas dailat tu na masa satu mas mada dangat tan mas na kakau non uat tahu mas hansyap tu nama pasi kuam mas syalatas tu lumahan
Kili mas ni tu motu marsia sial tu tas tu lumaha na siadao. Kadingka unhaim pun tan tu madadangat. Mindangat naitan, maasik mas lumah tan, mapisa ningsing. Anian tu itu marsping atu minadangat tu mu'mo, makusang tu hadang. Supaha minabunu na istala mindangat naitan, na mindangat mas asang tan tu laipunalan. Mindangat mas isya asang tu bunun tan tu kayahdiana siadao. Hadang mahtu maipia musuhis masdang mas masan yang lepunalan tu ini humisana. Lantun mada kudalo. Supahin lo baka doa bunun mes kau ni mas kutkudan hai. Mada syas itu ananaka na bunun si doha pali humisan hai. Piamun ngadak syap ispabalif jya. Masdang mas pingpingan paiwan, makuni mas, mai situ tanto singka uni mas, hai mangsu tu iskusya, sausya masyal ashai langon, mes ni hai, tung nasai nuisya itu asang tu dalah, tungan mas, kai unian tu ispa balif tan, mau pacat tu sya singkuda kuda hai, tu datu masyal, mada itu bunun sido ha mada sya pada humisan, karena senanja masdang mas, mapisyal mas hale. 其实我一开始在做这个东西，就是觉得我在做不在做的事情，对。然后因为思念他们嘛，然后也很喜欢这种手感的这种温度，对，所以就很希望可以继续的这样做下去。Mai siuvat mada lavis mada dengat tan sado mas mada dengat tanto pikuna mada siasidoan macindon min unimas itu pingpingan paiwan tanto mai sido tu cinindon tu hai mangsot asian tak saya insya taito singyuan kau ni nanganto muasik asian maku unimas sido tan macindon mas dang mas mada itu melanta tangu sakai sayuan hai pinuniu saitan mas isaitan to han siap ispas navas melalang na. Asyan, makuni mas macindun tan, ma insun mas isaitan to in humisan at mada kay unianan hai ana ispabalig min mas langin mas masyal as hai langon. 这个就是我们，也是我们排湾族的有织布嘛，这我织布剩下来的一些棉线，我就把它捆在一起，对，然后把它做成一个挂饰。Makuni amin mas itu melanta tangus tu kai sayuan asyadau ka uni mas. Tas tu vaibi tu kai unian mai uni mas sidu tanto hai mangsut. Pas hal mas bunun tanto makwa mada syas itu mai sidu tana mahtu min uni mas vaibi vaibi tu na masyal iskusyato hai mangsut. Ungat mas dang mas mapacin sing hal mas itu asang tu parehumisan. Asyan mas nasya. Tau yuen fu sin tan tu menduduat. Makuni asyan mas isai tan tu sin sinuat tu huhuran tu kafe tanat. Tunganun mas antan sen tan tu dalak tu istuangan. Min unin mas kat kanasainan siya ngantan asya do. Min unin mas isai tan tu satatasan. Mapai dada mas hal mas takya sen tan tu palihumisan palihabasan. 阻拦的话，它其实就是，其实，在泰雅族语里面叫做阻拦。那阻的话是祖先的意思，祖灵。然后拦的话是山峰为拦的拦。拦它又可以代表很多东西，它在不同地方看是不同的样子。所以我们希望这个产业是一个多变化，然后不受限制的产业。Anatupato, kai unyan to ashailang unto hai mangsot mas pabalivan tanto sintungan tung sa Indonesia antan sentan tu dalah.Kata na injumin, mais na kauni mas kudkudan tan hai mahto. Pakasainu isya imita to siduk to palihumisan. Puinunun mas ispabalif to hai mangsutan. Mahansyap makuni mas imita to kaitaklasa na siyadaw. Mas na mas kahna kauni mas ito may lantatangus tan to palihumisan to inihumisan na siyadaw at madakay unianan. Min unin mas tas to vaibito sina doan.Kanasainan tan mapanuto mapinhumis mas ito yung suminto may siya kahapas to palihumisan. Landu na matatudado.
Mata kata na takisya Taiwan tana bunu na hai mas muaf tu madi ma amin hud mas andia kafean. Tas tu pain sanan mas nasya. Duma tu kuka mada syas binaliva. Tava siwa pedangian mas andito bainu kafe tan hai mes ampukun hai mada andia lumah. Denga da syau cuy tanan hai na aida to macun vihanum pitmudun mas saitan to pedangian mas andi to kafe to bainu tan to tafasyo. Asya no tafasyo. Mas na siya kaunian. Satun sau siya ka vailun hai mas mato mapinumakai. Hai madan dia mumua luwe nulian hai sadon dia semau patadao hai unapava stekilas to na mapasikwa. Asya no tafasyo hai na kahnan iskusya. Nano mas na mavail mas tavasyo tan hai makaming na piasu ya singkusya loba kadao ka una pava stay class kahna na sya tavasyo an ka uni min uni mas mas muatu manawat mas sya iskusya to kabang. Cafe哦，所以像台湾一年有36个小巨蛋这么多咖啡豆袋哦被产生。那这些豆袋过去都是废弃不被使用，那但是我们发现这煤它其实有很多非常好的优点。第一，它是天然的材质，然后它在生长过程它其实就能够吸收很多二氧化碳，有助于就是温室效应的减缓。然后第二个部分，它这个煤材其实它可以被土壤完全的分解。然后更重要的第三个，它其实它每一个来自不同产地的国家的豆袋，它都有非常特有的图腾。对，那我们就看到这个东西它自己的经济价值。这个煤材过去，当然就是被丢到垃圾桶，然后台湾人的豆袋只有越来越多的可能性。那包括像我们的咖啡马布豆袋，事实上，我觉得这个马布袋的这个专案有个成功，还有来自于绿沙咖啡副总经理黄嘉文的一个支持，所以我觉得某种程度我们这个专案也是女性在帮助女性。可另外一部分，事实上也不是只有女性，也有很多的男性的参与，所以我是觉得还蛮感恩的，也很感谢大家。他们分别是不同女力的代表，可能从30，因为我跟那个康康执行长算是康博士，他过去是社工界的同事，然后因为一个机缘，就是针对就是咖啡麻布袋的这个废弃物的一个议题啦，在做讨论，然后就双方有激荡出是说，哎，可以有女力的进入，可以活化商品，那所以才开启了这个合作的机会。那在这个过程中，就是说经过设计师，就是他们设计年轻设计师的加入，然后像刚刚那个小芬，小芬老师，他在这个就是循环经济上的很多的建议，所以就产生出了我们总共产生出4袋的路易莎麻布袋的商品，在路易莎的通路上架，就在卖给消费者，一个很崭新的商品。毕竟现在是一个生产过剩的年代，那怎么样把那些废物再重新使用，我觉得这也是未来我们都会遇到的一些问题。如果我们可以借由这样子的计划把这样子的问题降低或者是减少的话，我觉得也是一个蛮有趣的事情。因为麻布袋大概一个月也是要花个10000块20000块要去丢这个垃圾，然后当时我们甚至是减少这个垃圾费，然后我们把这个麻布袋去活化成商品。那这整个过程我自己觉得是很加分，那背后又可以支持到二度就业的妇女，然后大家设计的商品可以在就是咖啡的绿沙咖啡上架，然后那时候还引发我们同事的一些热潮，就是强调有青蛙的，强调有什么巴西的那个，大家就会去抢。就是我个人是觉得，
对绿沙来说，也是在这个公益的角色里面，用一个小小的力量，就觉得好像有使上一个很大的力气，就是循环经济，然后跟妇女二度就业的支持的这两个议题，这样子。是，当然我们在过程中，有我听到很多很棒的故事，例如说，路易莎这边也是用她的逆物流去把材质送过来，然后我们的同仁非常辛苦去用，就是慢慢的搬上来，然后去裁缝哦，裁剪。那这很像是女性的生涯里面，我们不断的在有一些角色身份的转变嘛，哈，我们可能进入婚姻，然后成为为人母，然后失去了某一些社会领域，可是我们重新又得到更多的情感的连接，哈。那在整个在这样的一个过程中，重新去思考所谓的低调的或是简朴的一种富足丰裕感，然后用一个所谓的比较绿色时尚的方式，怎么样让这个产品是可以成为一个女性价值的一个呈现。路易莎咖啡不仅是原物料的提供，其实你们还采购回去，就是你们还每年就是有一定的数量的一个金额采购回去，那对于我们而言，就是其实我们可以连接你们全省500多家的一个行销通路，那也一方面是有透过这行销通路，然后介绍芦苇女力的产品，然后同时也是透过你们稳定的订单，然后让那个社区的妇女团体、手作团体他们的这个订单是一个持续的订单，不是一个一时的订单。我觉得这个是最难能可贵的，因为通常有时候我们跟企业的合作，它大概是一次性的一个合作。所以，这整件事情一开始，我们真的觉得就是怎么样去为妇女培力，然后创造就业机会。可是，我觉得最困难的就是说，用的原来的废弃物要去再生循环，最重要的是不要去把那个原来的材质降阶去使用。那这个部分就需要很多人的参与去想一下说，需要把材质有效的再利用，然后让这个产生出来新的成品不要是复合性材质，然后以后用一下就丢，它最好是长长久久，可以延长那个使用寿命。那它就需要非常细致的去设计，然后去让女性在参与里面，尤其她是主要的使用者，那要怎么样更环保。所以对我来说，我们在做的事情非常清楚，然后那个量我们这几年也帮忙算碳排啊，或者我们学员也开始更有永续或者是净零的概念。因为我们不只是在推销产品，好，或设计一个很 smart 或是很 fashion 的产品，我们其实在讲的是一种永续生活的价值，或者是我们责任消费，我们为我们自己的力量去把它这个产品让它更有效的被使用。我觉得在从社会工作的角度来看，芦苇女力正在做的事情是相当的创新，因为大家想到社会工作会想到什么？然后帮助别人，好像想到那个对象就是弱势。但是身为女性，我不觉得身为女性就是一个弱势，那其实女性的身上有很多的韧性跟优势跟能力。那芦苇女力做的事情就是让创造一个机会，让女性有机会可以去发挥自己的所长。所以即使是针对就业这一块，我觉得很棒的是不是把弱势的妇女集合起来教她们一种新的她们不擅长的技能，那当然下一步要去就是就业的部分就有很多的困难，而是我们跟有这些才艺有这些兴趣的女性把她们连结在一起，然后透过我们的设计力跟我们的行销跟厂商跟社区的合作，让这个产品可以推出去。那这些妇女跟着这些产品开始走出家庭，走入社区，走入这个社会。应该也不是事业第二春吧，只是从小都对手作很感兴趣，那好不容易到退休了，所以就赶快把自己的兴趣捡起来。那我觉得手作人非常幸福，因为不会无聊啊，你永远都有事情可以做。我觉得女性的力量应该就是
第一个就是要爱自己，然后就是这个爱应该是一个延续吧，作为人的一个延续。比如说像有时候我们也会去学校跟一些大学生就是做一些分享，然后你就会发现当学生甚至是社工系的学生他们在选择他们关注的族群的时候，妇女往往是最少人关注的那一群，他们可能会选择就是身心障碍者，然后会选择儿少，然后甚至近期可能有些人会开始关注老龄或者是环保的议题，甚至宠物的议题、动物的议题，但妇女往往是那个最不被关注的那个族群跟对象，可是其实它反而是跟我们切身最有关系的，因为每个家里面妈妈都是最主要的那个灵魂人物，对，那只有把妈妈照顾好，这个家才会好。但是很多时候妈妈都是站在一个牺牲奉献的角度，但是是不是一定得用这样的角度去扮演这样的角色？我们觉得不一定，对，是不是在同时能够发挥妈妈自己想要的自我实践的同时，提升妈妈自我价值感的同时，也能够兼顾好家庭。老板，老板，需要更多。所以，这样的一个产品所产生的影响力，我觉得是一个突破点，让这些制作跟设计的女性工作者开始感觉到自己的价值，那也可以感觉到自己是对这个甚至是永续议题、世界的这个环保跟健康都是有所贡献的。那这个出发点跟我们希望他们解决他们问题跟帮助弱势其实是相当的不同，所以我觉得卢威努力在方法上跟目标上给社会工作一个很崭新的一个视野。我因为做了这个车棚木班，它其实跟我原本在一马所谈的理念，就是说其实会比较希望是让每个人在透过在这里跟物的修复练习，然后其实是修他会发现自己在这里面得到了自我的修复，或是自我的重新发现，然后产生更大爱自己的能力，然后这个爱自己的能力他就会产生更大的对世界的好奇跟想要去追寻这个能量。这是我在一马看到，其实一个事情啊要做五年以上我都觉得都要肃然起敬，从产品的设计到社会的设计，这是一条不容易的道路，那就是我期待可以带我们走出这个一个不一样的道路，然后里面有创意、有创新、有创业的精神。十年前二十五岁的时候，因为那时候就是也是对公益有一些渴望投入，然后没想到能够遇到那个红林姐，对，然后因为她的信任，然后跟我们能够有第一次的这个兔兔超人插画的合作，然后真的觉得很感恩。就像我们女生就是有在生活上是有各种不同的角色。那第一幅的话是幸福的咖啡豆和麻布袋，那这个的话它的外形就是一个咖啡豆袋，那里面的话就是咖啡豆的产地啊，就是雨林区，然后当地的妇女啊采豆。第二幅的话，这个的话是到了台湾呢，我们芦苇女力就有配合那个年轻的设计师，然后还有裁剪咖啡豆袋。那这边的话就是妇女把它车缝成上面的这个购物袋。那要有那个市集才能够把这些漂亮的购物袋销售出去。所以这个叫做梦想的麻布袋。那第三幅这个就是一个爱的循环，它的外形就是一个爱心，那我们连接了世界的妇女，然后包括小朋友，因为我们就是用了环保的购物袋，就可以爱护地球，然后保护海洋森林，那就会让我们的未来的小朋友能够更快乐。环境永续这样一个概念，因为我过去其实长期做那个妇女福利的工作，有工作了十几年，都是一直在做关于妇女暴力这个部分的一个议题，所以就是说有机会
从事一个这样的一个社会创新专案的时候，我就很自然的想到想要再继续走妇女的这一块。对，然后另外一个部分就是因为就是社工做了很久，那我自己也还蛮清楚，就是我们目前的整个社会工作领域它里面的很多的困境跟挑战，然后还有觉得有很多点是需要突破的，所以就是在推动这个专案的时候，我就特别想要去尝试一下过去我自己可能觉得很想要有机会做一些改革的一些事情，所以就透过这个专案，那特别着力在就是能够结合企业，然后还有社会企业的精神，然后还有社区妇女的需求，把他们三个整合在一起。因为在企业里面就是很讲究效率跟利润啊，那但是在跟芦苇女力合作的这段期间，其实看到他们是对于信念的努力，就是包含说女力的培力，然后跟就是循环经济的一些坚持。那女力培力，我觉得他们真的就是很用心的在培养就是社区的一些老师，那包含大园的妇女等等的，那他们就是带着他们就是他们的记忆能够重新被看到。那我自己是觉得这个信念部分是感动到我的，所以也会让我很有疗愈啦，就是说路易莎可以在这个环节中尽到这份心力，我是觉得还蛮荣幸的。我自己这几年因为路易莎缺工的问题，就是也冲击到我们的门市甚至总部，那我自己也有几个经验是跟几位重返职场可能已经在家庭照顾十多年的员工在合作，我个人是非常的欣赏，就是他们一旦就是学会了之后，他们会秉持自己的信念很坚持的把它做好。那所以接下来跟芦苇女力的这个合作上面，我们有去思考到说在门市端有没有可能就是创造更多的职务的设计，让我们现有的年轻伙伴他能够有机会跟就是重返职场的女性来做一些合作。那因为咖啡馆本来就是应该具有温度的一个场域啦，那如果我们可以能够看怎么合作把这个力量在这边发展出来，那路易莎现在这几年走很多快速年轻，那也许透过如果我们有机会透过这些把这些温度再重新灌注回来，我个人是非常期待。就是因为芦苇对我而言就是其实有很特别的一个意义在，因为我觉得它很像就是在逆境当中它是压不扁的压不倒的，然后就我就觉得对我而言它很像是很多的女性的一个坚韧的一个生命力量。我们的商品，然后对我自己的价值观来讲，我会觉得能够帮助到需要帮助的人，然后同时在帮助人的时候你也被这个过程所成就，那我就觉得这个是最棒的努力。Bantah amis tu bunun malas pingat kau ni dengan tu ye ing asaya memanganais ang da daun kaf mas sikau patu sya sekahnang. Ingka saya nasyan sya maci cindun mata tahis hai min unin mas mada isai tanah cinta tahis hai kat masyal as hai langon. Mainya sya matu hayap mahalinga lopo kadawa syan. Mahtuin mas nanawa mas bununtan.Mas nava mas isaitan tu kaisayuan na syadawat mindangat mas duma tu malus pingat. Macicindun, matatahis. Makuuni mas isaitan tu kehansapan tayan si ayl mapacin bausdang mas bunun.Thank you.
关于接触到芦苇女律师，我也很兴奋，我也很真的是很高兴。是有一位就是康淑华，是一起来到莲心教会，也借着是我们的牧师的一个接触，然后呢，就说，教会可以做。啊，当时的牧师就说，他一直鼓励我说我可以。啊，我说我可以吗？他说可以，我才加入到芦苇女律这样。之后呢，就是也是不习惯这个麻布，因为曾经是自己是做衣服的，摸起来的时候有一点说不习惯的感觉，对。可是当时是因为是没有摸过，而且又有一点紧张去接触别人，所以导致自己很像是有一点害怕的感觉。可是等了接触到淑华他们，还有就是翠玲啊他们的指导，然后我再慢慢的去体会说，哦，麻布是这样子的，然后融合的啊，那就以我做衣服的那个经验，我就照着这样子，就是做好的，然后缝在某个地方，对对对，变成它的花样。其实我第一次认识月英姐是透过那个莲心教会，就是那是一个以阿美族为主的一个莲心教会的一个教会。那其实，月英姐是教会里面的长老，对，然后她一直在做一些妇女的一些服事的工作。所以我第一眼看到月英姐，我的印象就是，第一个她其实是一个很有能力的人，因为她在教会里面她在做这些服事的工作。然后另外一个部分是她的手艺很好。他的那个缝纫能力很好，可另外一个部分是他也有比较多的压力，跟家庭的一个压力跟辛苦的部分，这是我对他的第一个印象。大家好，奶后就是说你好，奶后，奶后，对，所以是奶后。月英姐其实是我们芦苇女律一个很典范型的人物，因为她其实自己已经是身为一个阿嬷了。然后，可是他同时要照顾他的女儿，因为他女儿有一些精神上的状况，然后再来他要照顾他二女儿的孩子，甚至像我们在手作课看到，他要照顾他侄子的小孩，所以他总共有五个孙子。对，这些人都必须非常仰仗他，一肩挑起就是对他们照顾的责任，所以他必须待在家里，然后去做这样的照顾的工作。但是他其实也是有经济的需求，必须在生计的部分必须能够分担。我一直想说我可以吗，因为当时之前是不能我们来作为设计这个组，一定是要由于台别的设计师才可以。可是有一次就是说淑华康执行长要出国的时候，就是红玲来接这个案子的时候，他就有鼓励到说，你们也可以从你们的想法设计一个什么样的都可以来去商讨。那时候我就想说啊，终于要把自己的想法弄出来也好啊，我就这样子想，然后整个在心理上的一个图案的包，我就这样子做成一个，这样就显出，我就告诉红玲说我可以就先给他们看这样子。一个弟弟的已经好了，但是要绑头了，那所以他是一个非常坚韧的一个代表，我觉得我在他身上看到很多就是坚韧的生命力。对，那在整个就是芦苇女的历程跟月英姐合作的过程当中，我们也看到月英姐她不断的在自我成长。那从她一开始帮我们做代工，到后来她自己研发了她自己的第一款代包叫月英包，然后现在也受到很多消费者的喜爱。你可以方便帮我把那个包包拿起来吗？手上这个包包就是月英姐她自己100%。那所以这几年我也看到我们的同仁很棒，像红玲他们啊，邀请她开始来做设计，然后所以月英姐也好像就是融合了她，我觉得那个不是一时的设计，那是融合她
一辈子的一些缝纫的一个能力。那当然我相信这几年他参与我们这个专案，然后跟年轻的设计师这样一起交融，也许他也有一些给他一些启发，所以我觉得他那个作品给我感觉是惊艳的感觉。然后另外是我觉得更棒的是他开始突破，然后他也愿意做讲师，然后能够，因为我觉得对我而言，我觉得他是一个，他的生命故事好丰富，然后他的故事其实是可以带给很多更，我相信可以带给更年轻的一辈，还有甚至小朋友有很多启发的，所以我就觉得某种程度他其实也是透过手作跟他的作品在做一个传承的故事。那这个也是我觉得很棒的，那也还蛮期许我们自己协会能够有一个这样的平台，然后来支持月英姐继续做这样的事情。老鹰可能只剩下皮，对。对，那月英姐这个东西包包，那时候的我想说，我那时候我说，终于我心里所想的那个包包，终于是要出现了，也要现在别人的手里，那时候很兴奋的感觉，对，心情是很高兴，对，就是也特别也是为芦苇女力说，能够做成麻布来再现做一个，就是现在一个现代的人来戴这样。我就是想说，也许因为人家也要比我更好，我想法就是说人家喜欢就好。燕姐是什么族？阿美族的。我知道是台东哦。很感谢芦苇女力有这样的一个机会让我参与，其实这是我的兴奋，比较说很感谢说有这样的一个机会，所以我跟执行长说谢谢你给我这样的机会。假如设计师出来的一个包然后我们做成了，然后教人是怎么做法，就这样子的，对，慢慢剪一步向前走的，因为我们发现很多妇女她们在生产的过程当中，你重复一直做一样的一个款式的包款或者是用品的时候，都会疲惫。这时候她们就会想要做一些自己想做的东西。那我觉得这是很好的一个灵感的展现。那也会很鼓励她们有机会就可以做自己想做的东西。那这也是我们对妇女的期待，希望她们从代工可以变成设计师，然后甚至现在未来我们更期许他们可以变成自己人生的设计师。就是这是我们包商品里面最多袋子的一个包，因为月英姐她很重实用性，然后可是很多妈妈其实蛮喜欢这个包，因为它里面很多袋子，然后其实很实用，然后容量也很大，对啊，对，出门就很不错。然后这也是月英姐她编织的，就是这个是她用手去缝成的那个扣子，对，因为我们很多的一些的麻布没有图案，我们可以加上那个原住民的藤，对，我讲的就像这个口袋，对，它不是有一个这样一个线吗？我们可以在这个地方作为一个原住民的藤吗？有的是布，对不对？对对对对。然后它那个是已经刺好的，对，刺绣刺好的，哎对，就挂上去。可以啊，可以试试看。可以试试看，就是可以看怎么样结合，因为本来我们这个媒材它就不一定只要有麻布，它像我们之前做很多都是有帆布，对，然后现在我知道你说那个图腾，它可能有的是已经现成的，对，它是现成的图，对，然后你再看怎么跟它搭配，对啊，可以试试看。对，可以试试看，对，就也很期待，因为本来也会想说是要透过什么刺绣的方式直接绣，可就像你说那工会很贵，对对，所以也不太确定可以怎么做。对，然后如果是现成的话，可能他们是不是已经是大量比较。这样的就还可以，对，对于麻布来讲，一亿又还可以，用刺绣的手工哦，麻布，哎，对，麻布来。好啊，那月英姐就期待你二号包，好不好？对啊，就试试看吧。我是朱大元，我跟大家分享就是说。刚开始我是在第三个阶段，我们就试着让月英姐她自己能够站到人群前面去分享她自己这么一辈子来的这个缝纫的经验跟
技能。对，那一开始他其实也是很退却，他会觉得他不会，然后他不知道怎么开始。他说你们可不可以找别人？但是当他愿意尝试之后，也是慢慢的引导，从一些陪伴跟帮他决定一些他不确定性的制作项目开始，然后他们开始愿意去尝试之后，我就觉得他可以感受到每一个不同的属性的参与，从制作可能是一个人的，对，他自己在家生产制作，到设计可能有更多自己的想法。你要先来，姐姐穿，姐姐穿，这样子。大家看一下右手边，一二三，说鸳鸯们好，一二三。对，阿妈等一下就会教你们手做，然后阿妈她现在，她从她开始自己，她以前在缝纫厂工作，然后现在她自己也变成设计师了。有一样吗？本来这个就丢到垃圾都没有人要，可鸳鸯妈妈很厉害。它做成那么漂亮的袋子，嗯，挂起来。我可以做大一点，这个。好，你可以，好好，妹妹呢？蛮开心的，也蛮有成就感。因为就是这个动手做眼，要缝眼睛就是有点困难，会一直掉。然后绑起来的话，是很简单啦，只是大部分我都不太会，都是老师在帮我。比较会有很多的伤心的女孩子，对，失婚的比例超高的，在我们教会。我觉得芦苇女力她的东西有可能变成一种治疗的方式啊，嘿，我觉得这个是不是人透过脑袋就是研发的这个过程，或是手做的过程，它是不是可以结合某一种心理治疗？心理治疗确实有这样的一个派别嘛，对，就是艺术治疗方面。但是就是说，从艺术治疗，当然我觉得另外一种可能是说，在经济上是不是可以帮助这些。类似你知道现在有一种一个很具体的状况，就是叫女性贫穷，就是一旦女人没有男人可以依附的时候，她在经济上她可能会产生一些问题，然后或是说他们可以透过这个手作来增加他们经济上的收入。把麻布，我觉得在不同的生命历程跟女性的生命力，她都有不同的姿态，然后但是只有你真正成为了妈妈之后，然后她带来对于妈妈跟孩子之间的连接，以及同时你在婚育的过程当中，你必须肩负起更多角色的交织之后，她才是一个真正能够引爆妇女她们生命力的一个阶段性。对，那在这个阶段的时候，妇女她们是不是能够，包括我自己，是不是能够去察觉跟意识到自己的独特性跟独特价值？然后在这个过程当中，她在兼顾好家庭的时候，她还能够在自由跟解放的方向上面去看到自己的需求，对，然后用更有智慧的方式，然后去解决说我日常生活上面的难题，那我就会觉得这个是一个女性的生命力，她们在日常生活当中最接地气，同时也是一个最实际的一个展现，精彩的设计，再透过我们跟妇女这边手作团体的一个沟通，把手作产品生产出来。我自己一直，因为我自己也是身为一个就是那个中年要迈进高龄的这个女性，然后我觉得女人的一生事实上有蛮多的挑战，然后可是当这些挑战你跨过去的时候，它变成一种生命的养分，然后它就会变成形成的那个女性她独特的样貌跟生命故事，然后而女力似乎就是从这样的一个生命故事当中展现出来的一个力量，所以对我而言好像有很多是一个生命的韧性，我觉得是那个韧性的这个部分，它我对我而言，它我觉得它占了一个，也许某种程度它就是女力很大的一部分吧。
家姑有阿弥斯家姑，有今年伊沙瓦里，啊，是主一姑阿阿那姑，萨加马达亚的家姑伊今年伊啊，都从努卢维尼里的汉南内啊，加达亚兰，萨加乌伊今年伊。麻烦那爱多尼尼啊，如果你厉害呢，那伊那还要能和你的那个网站，但马老那么个，古什么那古代呀喏，伊的来如果你厉害呢，那这个其他我假如伊的你叫开喏少不啊，啥哩个个啊，不发现你，那还要啊，米那南，你那个乌拉还说。Tapi misingan minta isi ngayai itira iwang jan nuluwe ni ni pasipana. Panganak tong hai na taho kaito.Kami lupa dah hai. Kau ni nak kami siap katu-katu wang lutan mas YouTube, mas Facebook dan. Wat mes na asa katan sah na mas. Kau ni ada mitu simbong. Kau ni ada mitu syas haningu tan hai mahtu. Pakasai nun syas saitan tu wang lu katu-katu tan sah na masyivi. Wat mes ada mada mita han siapa na ispali uni madamin hai.Mabantu tulis bangguan dia 0800-581-600 0800-581-600 Saya ingin hai lang don Ismah Hasan Tengkasya istanda Takis khusungan Uninang su